自六月初反修例行動開始，警方曾經有四次使用過新屋嶺拘留中心作為臨時扣留中心的用途，處理行動中被捕的人士，分別在8月5至7日、8月11至13日、8月25至26日以及9月1至2日。在四次的行動入面，最多一次曾經處理過75名被捕人。我們曾經因為以下的原因考慮將新屋嶺拘留中心用作臨時扣留中心，包括原因是因為要處理大量的被捕人士，個別警署因為不足以應付被捕的人數，或者是市區的情況太過混亂，同埋市區的警署或者羈留設施受到不同程度的襲擊。但我們留意到在這個行動裡面，使用新屋嶺拘留中心作為暫時的扣留用途，引起了公眾不少的揣測，同時亦有不少不實和沒有證據的指控。所以我們在9月2日之後就沒有再在新屋嶺設立臨時扣留中心。我要強調，新屋嶺拘留中心在整體的保安、私隱保障方面都是符合政策上的要求。在新屋嶺裡面，警方亦有確保被捕人士的權利得到保障。我們留意到傳媒報道和網上消息就住新屋嶺臨時扣留中心有不同的指控，包括有女被捕人被侵犯，亦都有說有被捕人在裡面被打。即使現時為止，警察投訴科收到兩個涉及新屋嶺臨時扣留中心的投訴，兩個投訴和任何性侵都沒有關係。我們重申，不少這些指控都是沒有理據、不真實，我們亦作出了多次的澄清。而暫時不考慮在新屋嶺設立臨時扣留中心，和這些失實的指控絕對沒有任何關係。第二，新屋嶺拘留中心位置比較偏遠，而且行動之中要處理較多的被捕人士的時候，處理時間一般較平時長，可能因為這樣的安排亦都會令到被捕人和律師有所誤解。三，我們強調，警方不論使用哪一個地方作為拘留被捕人士，都一定會按照既定的程序處理，確保被捕人的權利